大家好，这两天董明珠参加一次直播活动的时候就透露说，格力呢要举办格力好主播的选秀活动，要选出呢10名优秀者，然后呢参加董明珠的家宴。对此有人就觉得说这一活动呢比较的新颖有趣，应该是呢网络上首次举办的主播选秀活动，一定呢能带来巨大的关注力和影响力，收割一波的流量。但是有很多人对此呢就提出了异议，他们就觉得其实格力呢已经尝试过这种选秀节目的形式了，他们把孟羽童挖来作为主播的好苗子进行培养，但是最终不但没有成功，反而呢闹出了巨大的风波，影响了董明珠本人和格力的形象。那如果再举办这样的活动，会不会重蹈覆辙呢？毕竟当初孟羽童呢也是在3个选秀节目当中脱颖而出的佼佼者，是享誉全国的冠军。在这样大规模的选秀节目当中挖的人呢都没有成功，自己举办的小规模的选秀活动应该就更没戏了。首先我觉得企业在打造自己直播队伍的时候选拔人才呢是比培养人才更重要的一件事儿。因为对于网络主播来说对他们最重要的考量标准呢只有一个，那就是带货能力。但是这种能力是一个很复杂的东西，不是说一个人经过一段时间的培养和培训就能具备的。这种能力呢过于依赖天赋，有了这个基础条件然后呢在企业的培养和培训下才能成功。所以说在全国举办这种选秀活动，我想能达到真金的成功率还是极高的，一定比企业呢通过网络招聘这种模式选出的主播呢要强1万倍。此外通过选秀节目也能很好的宣传公司的品牌，让更多的年轻人能关注到企业。这在前一阵子因为孟羽童离职而造成的风波有很好的公关效果，让人们渐渐忘掉以往的不愉快，从而呢树立这样一个品牌理念。格力空调不仅是一个优秀的生产企业，还是一个直播带货主播选拔、成长、发展的大平台。这样的话企业呢就可以一举3得。